今天我们要玩的是奶奶吞噬模式。几个月前只有电脑版，但我也发了视频。现在它有手机版了，难度比电脑版要削弱一点。我们需要找到十本书，然后放进三楼的婴儿床，最后逃离这所房子。但有奶奶和蓝妈会阻止我们。随着你放书的数量，安吉拉也会变多，奶奶速度也会变快。最后奶奶会变成恶魔，非常快。当然我们是可以反击的，下面直接看我操作。Thank you.
Hide and seek.